是Anyfit 健身照顾 Bruce 教练。那很高兴呢，今天有这个机会可以跟大家分享关于准备跟考试训练前该如何强化你的身体，然后呢该如何有效的去准备你的热身。那我们今天会分享包括从动态热身，包括一些灵活性的强化你灵活性的技巧，身体稳定性的技巧，去如何去启动你的肌肉，在这个热身的过程中，去分享包括你这个动作准备的技巧，以及应该去如何执行这些动作。那非常开心有这样的开始，谢谢大家。第一个动作我们会执行包腿上拉。那在这个动作中呢，它可以增加你髋关节的活动度，那同时也可以增加你腿后的柔软度，然后呢，它可以去增加你的平衡能力。在第二个动作里面呢，我们会进行盘腿上拉。在盘腿上拉的动作会去增加你臀部的这个活动性，还有臀部的这个肌肉的延展性。那它也可以增加你身体的平衡能力。会做抓腿的前弯、单脚的平衡。那在这个系列的动作中，它会增加你股四头肌的这个柔韧性，同时可以强调在你这个身体的这个平衡的状态，刺激你的核心能力。下一个动作是分腿侧弯。那分腿侧弯的动作可以增加你这个髂腰肌的这个，可以伸展到你的髋关节，伸展到身体的侧链，以及提高你在分腿动作中的平衡。做一个伸展动作呢，我们一样采取分腿的方式执行。那在这个动作中呢，会增加胸椎，会增加胸椎的灵活性，包括呢去稳定如何去稳定你的肩胛。在启动过程中的第一个动作，我们会让身体保持运动准备姿势。那在运动准备姿势的这个状态下去启动你的肌肉，然后呢，让你的身体更快速的调整到可以高速移动或是执行跳跃的一个状态。那在启动中的第二个动作，我们会练习这个下蹲的动作的练习，让身体在蹲的姿势跟站的姿势之间可以达到一个好的协调和平衡。在最后一个动作的练习里面呢，我们会执行减速下落。那减速下落呢，它帮助你在跳之前有一个好的稳定性和好的这个快速动作的预准备。在预准备当中，它可以帮助你在跳的状态下更安全的执行，并且呢表现更好。
跳的动作中呢，我们特别要注意，包括在你身体的姿势，还有包括你在落地时的重心，以及就是你跳跃动作在发力的位置，我们特别会注意在这3个阶段中。那第一个，包括你的姿势，透过我们刚才去增加你的灵活性和稳定性的状态之后，我们希望你在跳的状态中可以确保一个好的姿势，那让你的在执行跳的过程中不会受伤，有一个好的动力链。在第二个，就是当我们在落地的这个状态，你必须确保你的整个身体的平衡，以及包括你跳的角度，让在跳的过程中，让你髋推有足够的空间，以及让你的下肢有足够的空间，帮助你跳得更远。那所有的姿势里面呢，我们会指导你如何从下半身带动到上半身。那在跳的动作中呢，我们希望呢，带给你的呢是一个最有安全跟最有效果的方式。那一定要记得一件事情，就是当我们在执行跳的时候，任何跳的动作它都不会是单一肌群的力量，它来自于全身的爆发力跟全身的协调动力。在负重走的过程中呢，因为我们所执行的这个负重物是流动性的，那我们称作这样的阻力叫做流动阻力，或者叫它变动阻力。在执行这样的负重的状态下，我们会特别强调，在你如何有效率的让你的身体移动，在移动中如何保持稳定，还有会强调你的呼吸。透过呼吸的方式呢，可以增加你的内稳定。那你在负重的状态下，可以减少这个能量的耗流跟能量的这个流失，那帮助你呢更安全、更快速的、更有效率的完成这项练习。跑走的状态下，如果你是从来没有学过跑步的同学，或者是你过去的运动的经验里面呢，你比较少执行跑步的训练，那我们会指导你在一个好的基础下，如何有效率的落地，去避免膝关节的伤害。那在跑步的过程中，如何呼吸，如何简单的去搭配你的步频，还有你的步长，帮助你在跑步的时候呢，不会过于难度过于高，或者是让自己过于疲劳，在一个比较好的状态下，展现出最好的成绩。